在这个小小的空间里面，觉得好像是正在进行一个神秘的仪式，那种秘密 party 的感觉，就是好像做起坏事来特别兴奋。对，我就是萧云志口中说的那个蛋，彩蛋。对，大家好，在这个小小的空间里面，觉得好像是正在进行一个神秘的仪式，那种秘密 party 的感觉，就是好像做起坏事来特别兴奋。大家听到的我们这一段的演出啊，有很多那个新的那个编曲桥段，或者是怪兽歌，就是在家里新编的，对，大家可以好好欣赏一下。是。